王爷买菜去啊！别叫人。王奶奶好。哎呀，这是又怀上啦！这不想趁年轻再要一个，跟我家老大做个伴儿。想妈妈没有啊？宝宝自己在家很寂寞吧？妈妈明天再买一只给你做个伴儿好不好？听一个。这小区环境好啊，离闺女上学还近呢。咱再攒钱买个车，上班也方便。哎呀，这环境这么好。对，是的。哦，离我上班还挺近的。对，我们这地段都挺黄金的。那房租1500。1500。哎呀妈，你这多大钱啊？房租。哎呦，你闺女这大眼睛，一看就随你。你家这上幼儿园了吧？这才刚送过去几天，哎呀，你不知道我可淘了。哎呦，我家那刚开始也那样。你看我家这傻猫又卡沙发缝里了。哎呀，好可爱呀！哎，你家空调咋开着？是不是忘关了？没有，特意给我家小蜜开的。这么奢侈啊？开一天得多少钱啊？我买的格力云家 Pro 贵机 ，AI 动态节能很省电费，不在家用 WiFi 和蓝牙也能开关，循环大风量能迅速调温，出风口宽幅送风，整个客厅都能覆盖，而且吹出来的风也清新无异味，猫猫在家很舒服，我回家也凉快了。那还挺方便的，给我家狗也安排一个。哎，我家那傻狗在家乱咬遥控器，有一次差点给自己热死。哟，贝贝妈，买这么些东西啊？这才多少啊？走了。膝盖响了，吓我一跳，我以为柜子坏了。